我觉得比赛大家就是还是很努力，也比较放得开，但是到最后还是输在强攻环节了。另外我们的拦网拦不住，然后如果我们强攻下也行，但是强攻朱婷这一点基本上就没有，后面他也没有了，然后龚湘雨这点也不下，所以我们就得把张安宁放在主攻的位置上，所以接应位置上，所以有点吃力。